沪唱夏日，光影璀璨，抢票一开场就秒空。有这么多优秀的导演愿意把他们的电影作品放到上影节作为世界首秀，吸引力非常强大，背后其实是中国电影市场的强大。相聚盛会，共话未来，华语巨制行里能看到中国电影最优秀的导演齐聚一堂，传递一个强烈的信心，中国电影一定会好。欢迎收看焦点访谈。6月23号，由国家电影局指导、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和上海市民政府主办的第26届上海国际电影节落下帷幕。作为中国第一个，也是目前中国唯一的一个国际 A 类电影节，今年上海国际电影节以凝聚共识、深化互鉴、促进合作为导向，聚焦重要主题、重要节点，推动构建开放、包容、多元、协作、团结的电影发展格局。为期10天的各种展映和活动，为上海这座电影之城、为中国电影高质量发展打开了无限的想象空间，也给市民们带来了丰富的文化大餐。上海国际电影节不仅仅是电影人一年一度的盛事，对上海的市民而言，也是一个开心的节日。一年就一次嘛，天天看电影，挺好的。他们这次排片排得比较好，就是时间也是比较 OK， 就是特别热门的都是比如说是晚上或者周末。在上影节为期10天的会期里，上海市47家影院总共放映了461部、1600多场电影，为市民游客带来了一场文化盛宴。而对不少年轻人来说，也是结识朋友的机会。我们不认识，有很多的那个电影票那个群，我想要什么票，我要出什么票，我要收什么票，会在上面交流，大家可能有一些共同的话题，然后就往往会因为这个交朋友。而对于不少电影铁粉，上影节的吸引力就更大了。王启军就是专程从银川赶来的。我觉得上影节它的选片，无论是在影史方面还是在新片方面吧，我觉得都很坚固的。像今年戛纳直通车也回来了，我们很快就能在戛纳结束就能看到，也是非常幸运的。在不少人的印象中，电影节上往往明星红毯更吸引眼球，占尽风头。不过在上海，上影节却真正成为市民自己的节日。观众去抢票，一开场就秒空，还要加场，说明观众对这些影片认可度非常高。因为上海电影节它有很多的展映单元，这展映单元很灵活，它设置了非常多的清晰可辨认的这种标签，使得观众一下子就找得到这个电影是我要看的。这是上海电影节的一个独特魅力。上海电影一直是这座城市的骄傲。128年前的8月，法国商人就在上海播放了电影，这是电影与这座城市的第一次相遇。新中国成立以后呢，上海电影更是成为了中国电影的主力军。在今年这样一个时刻呢，我们在思考上海电影究竟怎样才能不断地去擦亮我们的金字招牌。市民的热爱和支持，无疑是擦亮上海电影这块金字招牌的坚实基础。而保证和提高上影节的专业水准，亦是擦亮金字招牌的重要手段。上海电影节设置了5个竞赛单元，分别是主竞赛、亚洲新人、动画片、纪录片、短片。因为一直坚持国际性和专业性，组委会收到了来自105个国家和地区超过3700部电影作品。上影节从中遴选出的50部参赛作品，其中38部是全球首映。有这么多的优秀的导演愿意把他们的电影作品放到上影节作为世界首秀，那我觉得首先这也是对上影节的一个品牌的一个高度认可。其实你看到的可能是10天，但是我们为之努力是365天，遍布全球的选片人和我们自己在上海的一个团队都是在保持一个密切的沟通，所以才能够最终能看到我们这样的一个非常绚烂的一个片单吧。而在上影节5个单元的竞赛角逐中，亚洲新人单元备受关注。因为这个单元创办20年来，从最初的默默无闻，到如今已是亚洲电影界不可忽视的重要力量。
纵观亚洲新人单元至今的入围获奖名单，宁浩、曹保平、万马才旦、高群书等后来赫赫有名的亚洲影坛导演，都曾经是从这个舞台崭露头角的新人。去年入围第25届上海国际电影节金爵奖亚洲新人单元的《白日之下》《年少日记》《乘船而去》《漫漫长日》，今年作为4部高口碑华语电影陆续公映，票房表现也非常不错。这让更多人意识到，亚洲新人单元不仅是一个奖项，更是一个梦想的孵化器，为无数新人电影人提供了展示才华的舞台。电影《东旅人》是鲁丹的第一部长片作品，拍摄前后经历了5年，一个月前刚完成后期，并成功进入到亚洲新人单元。在影院展映结束后，他依然有些紧张激动。因为我把今天的首映看得非常非常重要，我觉得像一个毕业典礼一样吧。有很多现在已经成名的导演，其实有很多是从亚新单元出来的，就是所以亚新对于我们这些年轻人来说，它是非常非常好的一站，真正打开了我进入电影的这个大门。屠宰场里好玩吗？好玩，可是我找不到爸爸妈妈。此次凭借《这支舞的游乐场》拿到上影节金爵奖亚洲新人单元最佳影片的曾志，自嘲是老新人。此前他制作广告，但一直没有放弃自己的电影梦。好几年前，然后我就看到这边在放那个电影，然后我就来过来看，原来是上海电影节的主会场。没想到过了几年，对，我竟然跨过了这条马路来到了这个主会场，这是很大的一个跨越。意味着我的电影之路开始了，真正的开始了。一个国际电影节它最大的价值在什么？其实我觉得它最大的价值还是能够发掘，就是还没有被人发掘的这样的一个影坛的新星，让全世界的人能看到有这样一个独特的艺术风格的导演，这可能是一个电影节最大的一个价值所在。金爵奖亚洲新人单元创立以来，不断从中国及其他亚洲各国和地区发掘电影新人导演，扶持亚洲电影新生力量，促进亚洲电影散发多元活力。今年入围的11部作品来自7个亚洲国家和地区。我8年前来上海开始了留学生活，然后半年后我去了北京，在北京电影学院学习。今天终于能够回到这里，我非常荣幸。我觉得上海电影节也是我们的梦想。上海电影节能够非常公平公正地评价每一部电影，虽然我们目前还不出名，导演又这么年轻，89年的，我们存在着很大的获奖机会。电影《乡野》的主创团队都是日本人，这是该导演的第一部长片作品。导演的中国情节只是该片角逐亚洲新人单元的一方面。事实上，对于很多电影主创团队来说，参加什么样的电影节也需要他们认真思考。《乡野》在制作尚未完成时，剧组在柏林和戛纳电影节期间已经开始寻找它亮相的起点。像他们这样比较年轻的导演、年轻的制片人，其实他们不知道他们的作品是该怎样面向观众、面向市场。上海国际电影节对青年导演的鼓励和支持是一直都是非常受到行业的一个推崇。我们也很荣幸，就是这样一部日本电影能够选择我们一家中国公司来进行一个全球的一个发行和销售。从中国电影的摇篮到如今的电影之城，上海开放、创新、包容的城市品格，让上海国际电影节以始终独特的引领性，照见中国电影市场价值的日益提升。去年，中国电影市场的表现可谓红红火火，电影票房恢复至2019年的85%，恢复情况处于世界领先水平，但在整体恢复的过程中，也还面临很多困难和挑战。整个电影的行业其实压力是非常大的，啊，所以如果没有更好的电影供应电影院，观众就会离开电影院，观众越离开电影院，你的电影就越赔钱。针对全行业面临的挑战，上海电影节不仅在一些论坛环节设置话题，让电影人充分交流探讨。
还特别设置了一场新的活动——华语巨制巡礼。该活动是上影节今年的首次尝试，联合众多电影公司共同主办，邀请了国内数位知名的导演、监制来现场展示他们的新作品。乌尔善导演带来了他的奇幻动作电影《一人之下》。徐峥的现实主义题材影片《逆行人生》将镜头对准日常生活。袁和平带来了硬派武侠动作影片《镖人》。七部电影类型完全不同，既蕴含对中国文化的追溯，也表现出对个体喜怒哀乐的关切。我们相信中国电影一定会好，而这种相信不是靠喊，不是靠几家公司，是靠上下游所有的公司、创作者和所有的这个行业的制作人、艺术家一起完成的。华语巨制行礼是今年上影节我认为是最大的特色活动之一，因为能看到七位，就应该说是中国电影最优秀的导演能够齐聚一堂，向我们展示他即将上映、即将筹拍的这样的一些电影的一些作品。在现在这样一个节点上面，更需要我们双方携手的是展示中国电影的力量，助推中国电影的高质量发展。除了在精神层面凝聚信心，实际操作层面还能做什么才能助力中国电影高质量发展，也是上影节组委会一直琢磨的问题。今年在上影节，我们电影市场也推出一个2024年度暑期档院线影片交易会。我们邀请了各大片方、影视的制作公司、发行公司，然后院线方的代表、影管的代表来一起参加这个交易会，推荐他们今年暑期档，或者是下半年一些重点的片子，能够预热一下这个暑期档。近年来，每到暑期，观影就会形成一个热潮，这让电影行业的从业者们越来越看重这个机会。上海国际电影节的举办时间恰好就在暑期来临前。此次暑期档院线影片交易会推出后，受到了各方欢迎。傅健康是河南一家电影院线的负责人，得知上影节新增了这个环节后，第一时间就赶来了。作为院线呢，我们也想来提前了解更多的优秀影片。这两天推介观摩以后，我们接下来安排好我们院线的一个排映和上映计划。今年上影节首次推出的暑期档院线影片交易会，吸引了14家影视公司参与，共计发布50多部即将于2024年暑期定档的新片，着实为今年暑期档添了一把火。电影上映档期，我们都需要不断地去推广，让更多人知道上影节能够知道这样的一个机会。这个机会对于电影来说特别宝贵，我们也特别珍惜。我觉得电影节这样对我们电影人是负责任的，对于我们电影人是福祉。我们其实是希望把这个暑期档院线影片交易会做成一个系列，就是之后持续每年都做，为我们中国电影的票房助力。30多年来，上海国际电影节坚持履行自己对中国电影发展的使命和责任，期间举办的各大论坛紧跟行业趋势，精心策划话题，为中国电影的发展提供深刻的洞察和建议。从中国电影的全球影响力来讲，比如我们2003年全中国的电影市场在全球占比只是0.6%，而到了2023年，中国电影市场的全球占比已经到了22.87%，我们有了足够的底气来面对更多的挑战。上海国际电影节它在全国乃至整个东亚地区的吸引力是非常强大的，这个背后其实是中国电影市场的强大。上海电影节它的多元化的气氛以及来自全球各地的智慧经验，使得我们能够去摸索以后行业的发展动向。本届电影节期间，上海发布了电影高质量发展3年行动计划，计划从筑牢根基、繁荣出品、升级产业、培育生态、完善人才机制等5个方面，全面提升上海电影的综合实力。从中国电影的起航地到承载着光荣与梦想的电影之城，电影已经和上海这座城市的文化交融共生。有限的10天时间，却是对影像世界的无限探索。
电影是一种世界语言，随着上海国际电影节影响力的与日俱增，它也会以更加自信和开放的姿态面对世界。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焦点访谈，再见。